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Music 正在看，我是老郑。上周末在一档音乐综艺上，曾经小虎队成员陈志朋和苏有朋时隔多年的罕见合体同台，勾起了无数观众的童年回忆。虽然阔别多年，俩人一个台上选手一个台下导师的境遇让人唏嘘啊，但从陈志朋一上台，苏有朋就特别激动，一句二哥更是让自己泪崩，也感动了在场的所有人。二哥来了，我一看他我就特别激动。而俩人这现场啊，也没让大家失望，燃炸的歌舞嗨翻全场，现场默契十足，不愧是多年的兄弟。其实这次也不是小虎队第一次同台，早在2010年的春晚，小虎队三人再聚首就已经带来了一波回忆杀，三人重新连样演唱这首经典，现场仍然和曾经一样默契十足，让无数人感叹，真希望他们没有解散。节目的最后，让我们再来看一下这经典的同台现场吧。我是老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伤怀，跟着我，怎么都才照亮天。